小孩都已经长大了，都大学毕业了，对，都大学当兵完了，而且都是男生哦，人家说男生特别难管教，对不对？所以啊，我们啊这一对家庭呢，他们家有2个都是男生，而且现在都已经当兵完了。我们呢，请他们来为我们讲一讲，他们是怎么样把他们的小孩子一直这样子带到长大，而且啊，在私情的那一位就是他的儿子，弹钢琴那一位，他就是音乐系。好，我们请公普弟兄还有石凤姊妹这个家务有做点见证。好。我是陈公普弟兄，我是陈牛淑凤姊妹，我是陈德恩弟兄，我是陈德生弟兄。妹妹，这个他们是在幼稚园的时候，就开始参加儿童排，会将近20年了嘛。好，妹妹，你们先说。对啊。就像我爸说的，就是从小我们的家，就是向着弟兄姊妹们是打开的，像是什么儿童排啊、主日聚会，然后还有一些小孩聚会，我们家都没有少过。那所以说这一些聚会，就是很理所当然的，我就是这个固定的人口，所以说我就一定要参加。那其实刚开始的时候，虽然说我很小，可是其实我不是没想法。那个时候其实我非常的不适应我觉得。我那时候，其实我那时候，我觉得我自己很宝贝我自己的东西，那所以说，就是我很讨厌，就是其他的小孩子来动我的玩具。那可是这个家打开，这个我的玩具就是大家的玩具，他们的玩具还是他们的玩具。那所以说，就是这个玩具的毁损呢，其实是没办法避免的。那所以说，我其实刚开始的时候不太习惯，可是一段时间以后，就是在这个儿童排的聚会里面。越聚，我就慢慢的发现，其实这个玩具好像就是要跟着其他的这个同伴们一同的分享，然后它才会就是更加的好玩。2个人、3个人在一起，这个玩具就有了不同的想象空间，然后就是会有不同的游戏出现。然后我就觉得，我慢慢的很喜欢，就是跟他们分享我的玩具。那也因为在这样的剧集里面，就是我开始对这个圣经的故事有一点的认识，然后。在实行上的这个操练呢，也叫我就是开始对同学有一些的负担，然后开始就是学习就是邀约他们。那刚开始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因为我这个周末都要儿童排啊，然后又要主日，所以我就觉得，我跟我同学的相处时间很少，所以说我就觉得好像没有什么朋友。可是我觉得借着这样的邀约，他们一个一个的进来了这个儿童排里面，然后。我就得到了更多的同伴，那我觉得这些同伴呢，是比我一般在外面的这些朋友的关系还要亲密的多。那我以前觉得我所损失的，我好像就加倍的得着。那甚至就是在这个儿童排的过程里面就是我们每个周末就是服侍者就会带我们，就是可能到处游山玩水，可能有时候到台中然后有时候就是去这个茂林，然后有时候去露营，有时候去山上。那我觉得，其实在这段过程里面，就是我玩到的，甚至比我的同年龄的，还有那个什么小朋友还要多很多。大家好，我是家中排行老2，所以小时候我的玩具就是哥哥的玩具，也是大家的玩具。所以其实我哥说的这个，我的感觉是觉得还好。我觉得玩具就是大家一起玩才好玩，但是后面我就觉得就是其实我的玩具是蛮多的，因为儿童排的玩具等他们走了之后也都是我们在玩，然后在这个儿童排过程中，我就觉得我学会了包容，就是包容他们可以动我的东西是没关系的，所以之后其实我和我哥的争吵就蛮少的，就不会为了争玩具特别去吵架。另一个我喜欢儿童排的原因是，我觉得儿童排是一个很快乐、很放松的地方，就是这跟学校非常不一样，因为学校会给你压力，
我觉得不知道是不是我是个从乡下来的小孩的关系，我觉得压力非常大。我记得我小时候小一的时候是在彰化的20那边，对，云林麦寮那边读书。那时候我觉得非常的快乐，就是每天放学就大概花不到1个小时就把功课写完了，然后就开始和老师和同学大家一起玩。那时候就是成绩非常好，我觉得我是优等生，我过得很快乐。但是等我2年级搬到高雄的时候，就发现，哇，整个都变了。我记得我在学校一样是写功课，我之前在那边写功课不到1个小时是写生字本，老师都给我的分数是甲上上上，就是我的字非常漂亮，也都称赞我。但是等我来到这里，老师给我打笔，然后同学都说我的字好丑。对我印象深刻，就是有一次老师就把我叫去骂，就是为了我的字把我叫去骂。我那次我非常深刻，因为那时候我哭了。对，我觉得那时候这是我来高雄读书最受重的一次。对，然后那时候我就开始学习别人到底要怎么写字，我就去学他们那个甲上的到底怎么写字。我结论出来有2点，第一点是字要写得非常小，第2点是字要写得方方正正的，因为小孩都这样写字，所以我就学他们这样写。然后我写的时候就刚开始要写得很正，所以我一笔一画慢慢的写，然后觉得不好就把它擦掉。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为了字要写小，所以我离那个纸非常的近，就是要把它看清楚每一笔每一画，然后笔要拿在笔尖那边，这样那个写小字的时候那个写得比较稳。然后，但是我因为这样，所以我的写功课时间就变得非常非常的长，长到不可思议。当初我1个小时之内就写完了，现在我通常都是写完才能去玩嘛，通常家庭都是这样。现在我连去玩的时间都没有了。但是就是记得有这个儿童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因为这个儿童牌是作业没写完还是能来参加的，因为这是我们家开的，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地方非常的好。也借着这个地方，就使我这个，因为我那时候就是写字非常慢，就是虽然就是最后虽然老师给我就是甲上的成绩了，但是因着这个关系，就是我没有其他时间来读书，所以我的成绩一直下滑。其实我人就变得越来越封闭，越没有自信。但是有这个儿童牌，就使我不至于变成自闭。我就觉得，因为这个儿童牌的教导，使我就是还是可以跟朋友玩在一起。然后最重要的是，有神可以听我们的祷告，我也都会向他说我的状况。我就觉得这个神是安慰我们的神。这个我的老大，他从小就很散漫，让我非常的头大。他每次老师责备忘了带东西，一定有他，甚至有的时候忘了带书包。那老二他是很内向，内向到不行有一次我印象非常深刻这个他们班上男同学打电话给他打电话2年级而已，打电话来家我叫他说来接了，他死不来接了。我想说怎么可以呢？把逼来接了，来接完了讲没几句话，满头大汗，你知道吗？这个老二但是就是因为有这样子的儿童牌所以说实在是让他们有一个很正常的成长。其实他刚刚说的很轻松其实我们是陪他经过的，过程大概是这样这个来这里发现奇怪，怎么这里的老师是这样那后来我们就是写联络簿说因为他我们常常跟他说好了啦，哎呦
这个随便写写就好了嘛。哎呦，这不要这样磕啦，你这样磕到几点了？那怎么这个写功课写到11点，我是可以睡觉了嘛？那赶他去睡觉，然后擦了又写，擦了又写。我跟他说哎，字这样一笔画过去，随便写一写就可以了，这样就很漂亮了。你随便写一写就很漂亮了。好了，可以了。他还是刻字啊，所以说我们最后受不了我们就写联络部说请老师这个请这个叫我们陈德生的字功课出少一点，结果他们老师就很生气了，就在课堂上在班上就说陈德生，他们老师怎么说？他们老师就说陈德生以后不用写功课了，因为他写字太慢了。那个时候我们听了以后是还蛮担心他会受伤，自尊受伤因为是当着全班嘛。不过感谢主然后他非常的乐观。那个时候我的感觉是说，他的人生一定会碰到这些挫折，我们不要干预，然后我们背后祷告，让他自己去面对。后来我们经过几年后听他做见证，他的感觉是积极的，他很珍赏这个老师所给他的训练，使他成为一个积极进取、一个认真的人。其实这些都不是我们能够教导我们都是就是从小就把他们带到主的面前，一面就是用主的话，从小就把他们用主的话来喂养他们、教导他们。带他们读圣经，然后一面呢，我们夫妻也会就是常常就是在背后为他们祷告，对。那因为我们知道说，人的一生不是我们能够决定，我们也不可能跟着他们一辈子，但是我们知道有一位主会跟着他们一辈子，就好像他们已经在我们身边的事情，我们都没办法解决，对不对？就是。他碰到这样的老师，我们也反映了，但是老师的反应是很不高兴。那我们也不能再帮他做什么，我们也不能说好，那你不要写了，我们还是教他继续写。一面很担心他这样写，因为我们知道，因为我自己也是当老师的，我知道孩子一定要多读书。我们家很多的课外读物，但是他完全没时间读。因为每天都在刻字，刻完了就要睡觉了，所以就没时间读所以我们也没办法，我们也不能说叫他就是违反老师，因为老师说的是企划嘛，我们不可能叫他说，我说你还是要跟同学一样，还是写，所以他就每天还是就是生字一行，每天都是生字一行。我们本来只要求老师写半行就好了，但是老师的，所以。我们连在他身边都没有办法给他有这样的帮助，那更何况我们不在。但是我们有一个信念，就是知道我们有一位主会与他们同在一辈子。所以当这样的经过的过程以后呢，他们长出来的真的不是我们能做到的。他长出来，后来他有一次高中的时候做见证，我们才知道就是他整个的过程就是。因为他没有办法读书，成绩开始下降的时候，他觉得很自卑，他觉得他没有眼见人，所以他就开始封闭自己。但是接着过超越生活，这个就完全改观从这样子那么小的时候，这样连接男同学的电话都会一身的汗，就讲那么几句话，讲不出几句话，但是现在可以站在这边做见证，这个实在是。真的不是我们人能，是主，是过教会生活。